能刷到这个视频，就说明啊，你是个有功德的人呢。上天要拯救你了。如果你一直在不要再吃小片片了。今天元一老师啊，把道家的秘法宣肺功传给你，帮助你把咳消失不见。这个功法呀，你要是学会了，第一式就有10倍的效果；你要是学会了，第2式再经常练，就有30倍的效果。首先，这里啊有个聚宝盆，在道家叫云门，就在锁骨的下方，肩膀的内在这地方有一小坑。找到这个地方之后，先用手点一点，我们先点左，再点右。左手握空拳放这里，右手啊把它蜷起来，拇指在外，中指露出来，把它顶在这里，一边吸气一边左右推拉。推拉的时候啊，你会感觉到这个地方有一个小结节啊，我们要慢慢的开始旋转36下，旋转够36下之后啊，这个结节慢慢变小了。你会觉得这个地方松块很多，一边揉一边晃，得吸气，一吸一圈，总共36圈。36圈揉完之后，来你看你的掌心有没有湿湿的出来呢？这就是这个地方的寒，顺着手臂就排出来了。做完之后，来再用第2式，这就是增长30倍，把它宣发开，把里边的东西给它排出来。吸气拍，呼气36下。好，当我们拍够36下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自己特别轻松。让我们的右侧也是一样，旋转36下，旋转好之后，一边吸气一边旋转。你觉得整体很放松，呼吸也顺畅，然后再来用手握成这样，像你扣气的方式往里灌气，吸，好，这样做36下，坚持做1周，你突然发现咳不见了，呼吸顺畅了，这就是我们道家的宣发功。这个功法你学会了吗？记得点赞收藏，不要把它划没了呀！记得转发给你在外工作的孩子，让他们也能够不再咳。